妈说，为什么要强迫我运动呢？胖胖的不是比较健康吗？每天六点准时发片。OK， 各位观众，欢迎回我们的 Morning 视频。今天呢，我们要继续的做我们的 YouTube 以及拍片，对不对？好不好？那狗狗现在有一点脏了，我觉得我们先帮狗狗洗一下澡好了。然后我们看一下今天妈妈的状态。我记得我们上次有约一个时间，就是七点，礼拜天，所以是明天的七点呢，我们必须要来拍这个上流社会，上流社会。好了，所以接下来呢，我们待会就要去培养我们喜剧的技能，调情的呢也是需要让他用一下哈。然后小朋友呢，现在心情也不是很好，稍微都叫爸爸帮忙，反正爸爸两天后才要上班嘛，对不对？快来看一下这个部分哦，研究趋势，我们来看看现在的趋势流行什么，这样我们才有机会上发烧。好，各位，跳舞、孩童、旅行、悲伤，又是这个，那我们看看吧，继续拍一下啊、先回复评论好了，然后等一下再来拍。哎，又多了125了，哇，924哎，快要1000了，快1000。先让他拍。然后妈妈呢，也要赶快完成这边的工作，不然就不行了，对不对？哎，拍很多也很赚呢，对不对？按下订阅以及开启小铃铛哟。各位还没按订阅的，还没开铃铛的，继续吧。然后接下来我们把这个给弄起来，然后上传。红茶有小狗了吗？没有哎，还没有。奇怪啦，这个怎么都不会啊？先要上个厕所吧。这个好难哦，进入调情的情绪，怎么样才可以进入调情的情绪呢？好脏哦！啊，哥，我觉得我们今天试镜一定会失败的。先让他洗澡好了。他目前这样是爱玩的状态，所以也不是调情的状态呢哦。那奇怪了，那到底这个调情情绪怎么弄出来？我也忘记了。我觉得我们也该努力换一个更好的床了。这个补好慢哦。好了 ，OK， 差不多了。那我们现在赶快呢来吃个东西吧，好吧？迅速吃完一餐，我们都迅速吃，赶快再来这边再弄一下。升级的部分也还不行哦，因为毕竟灵巧值还不够。然后稍微让它运动一下嘛，差一点点让它健身一下好了，好吧 ？OK， 各位，一个小时就要开始了。一个小时要开始了，江回加油啊，让身材变苗条一点啦、啊。差不多了，各位，我们准备了，不要再用了哦，不然等下来不及的。准备去演上流社会，上流社会，期待的新场景啊，看上流社会的场景长怎么样啊。到了，各位来，我们来看看制片厂长怎么样。来这边呢，最主要都想要看一下整个的服装仪容会是怎么样，好不好？来，其实我觉得江回穿这样也蛮好看的，对不对？要手内跑卡撑点好，快变色，快变色！哎呀，依旧是金发哎，哎呦，有点像那个演那个什么《恶灵古堡》的那个哎哦，密拉乔瓦维奇。接下来我们要再去换服装、啊，来吧！哇哦、啊，变好胖哦，各位真的要减肥了。好来，各位，我们来看一下，然后张贴模拟社群的故事，这个可以增加我们的名气，对不对？然后跟合作的演员。这个做人员排演场景，我们看一下江慧几星哦，还很低耶，我看一下，还是这样，一星而已，还是亮眼新人。好，然后接下来我们要开始演了，来，快，这就是上流的场景，房子看起来是还好啦，也没有说到很上流啊，我觉得我们家还比较豪华呢，是不是？好来，接下来要演出拖地的场景，拖起来。这好玩吗？这就是角色扮演的游戏啊。然后接下来是说笑话，我们今天看可不可以把它变瘦啦，变瘦哦。Zoli Bombo, Zoli Boof, Blarga Oofa, Wibbleoy, Yibs, Bombova。好了，然后接下来是调情，好不好？跟女生一起调情。Never, I love you。很适合当情人会吗？他声音还蛮粗的呢哈。其他的演戏呢就是这样子啊，但是我觉得我们可以看后面的场景就很棒。好了，完成。各位刚好快要下班了，对不对？这样刚完成，然后看还有什么地方没有用完的，表现还是一般般，就这个没有完成啊。OK， 名气有增加，钱也赚了1200块，咱们回家。那现在呢，他是累了，先让他睡好了，好不好？先让他睡觉，这算是蛮不得了。不过预报出来了，能说你的表现是出乎预料，雨还不错，是不是很棒呢？所以代表我们的星图呢，慢慢的增加了。然后陈志要去上班，刚好我们就接他要去上班的部分。然后妈妈呢，我们还是可以持续的在打电话，
问一下有谁什么工作没有去过，我们再去试试看。牛仔音乐泡沫，尊远于理，这个好像都用过。上次要去警探律法，但是失败了，对不对？上个社会完成了，所以我们还有蛮多没有去过的。末日崛起来看看好了，五级的健身技能刚好可以收。好吧，现在的状态还行，哦，还行。准备六分钟要去什么啦？好来加入，好来。那我们现在开始吧，先从这个病患的简体，我们大概就是都维持这两个部分 在做这样子，然后这个简体采先采集，然后还有温度的，哎呦，他刚是耳朵冒出了烟雾啊，今天很坏 哦，然后看可不可以 X 光机的部分，多的部分，他看起来就没什么疾病啊，对不对？好，然后还要诊断一个病患，他看起来呢有点 气笑气笑这样子，哎，只有一个，那可以了。这个可以啦，这个可以，哇哇，这个好像得到什么诊之类的。好啦，给你诊断书啦，个柱柱，他得到了一些感冒疾病，我们打疫苗打一打就可以了。觉得好玩吗？我觉得这个还不错啊，所以这个我大概都一个礼拜玩一次，对，因为这个如果一直玩也会腻啦，其实什么游戏一直玩都会腻啊，就是看你怎么去分配这样。OK， 各位完成值班了，而且我们升级了，成为护理师的助理了，不是自理，助理。然后时薪价19块，总时薪一小时赚68，不错嘞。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床好了，我们现在身上有4000多。谢谢 CWF， 没有通知哦。这个好了，精力加8是这个的两倍，所以我们把这个卖掉，我们来换一下这个。这个 OK， 各位我们多一个东西，那这个够换吗？我们看一下本兽的浴缸，我们居然是用到这一个了，所以我们目前不够，目前不够，所以我们暂时先用这样子就好。好嘞，再回到我们现实世界，那我们那个妈妈呢，现在状态看一下，先让她洗个澡吧，洗澡然后这边拖一下地，叫爸爸来做个大象雕像好了。这个是说为了要增加灵巧度，我们就可以升级我们的电脑的部分。但是我现在状态好像不太够。大象，大象，哇，用木凿的，用木凿的，好厉害，好厉害，好像娱乐度没有增加，反而更累了，对不对？只有十块钱哦，太烂了吧？十块钱，超烂。然后我们付账单。刚刚有人说要帮他换衣服嘛，对不对？好吧，我们来换一下。衣服终于要规划，规划了两三个礼拜了，到现在才规划。这个好，这个好，我爱这个，我爱这个。我们把它弄得好看一点就好了，好，让它瘦一点就好，好不好 ？OK， 耶、yeah ，好啦，各位这样比较漂亮的嘛，比较不会像是一直在考古的这样子哦。好，它目前呢，距离早上九点还剩一点点时间了，先让它睡觉吧。一个小时后就要开始了，我们没机会了。好了，要去试镜了，各位，我觉得一定不会成功。好，让他去托儿所啊，那我们就等待吧。如果不行，我们就再用。而且你看，他还会目送主人离开耶。来了，灰尔失败，你看失败了，因为我们的那个状态不够好，然后没有那个该有的技能就不行了。来，我们继续打电话吧。刚刚那个再继续挑战一次，好不好？末日崛起。那我们努力把健身弄好，因为我们主要现在身体呢也是要瘦一点，这样才会比较好。趁现在状态还可以，狗狗饿了，哎，这个又没了呢吼，装满。有人说是用游泳会比较快啦，但是我们之前用游泳好像感觉也很慢。加油，吹起来！妈妈说，为什么要强迫我运动呢？胖胖的不是比较健康吗？啊，扫地机器人，对吼，我们买一台好了，买一台好了。哦，这样就好了，这样就好了。扫地机器人不错不错，快呀，加油！我们今天一定要5级啊！妈妈去睡了，妈妈加油，剩一点点啦，你快成功啦！现在凌晨12点，你还有时间可以睡觉啊？不行了，妈妈去厕所了。妈妈加油啊，妈妈呀，妈妈受不了了，妈妈太累了。我觉得我们今天试镜要失败了。好了，宣告这次这个试镜是失败的，我们就丢掉吧。鸣人等级下降，太久没有公开露脸，跟我们都忙于健身，为了拍戏都没有去拍那个影片，所以导致于大家都忘记我们了。不要再拉了，各位5级了，我们居然在12点之前5级了，快点！来不及了，我们要去上班了，去吧，哥，我们就看他成不成功，好不好？通过啦，太棒啦，各位，我们下次呢，下礼拜我们就可以去看看末日崛起的场景，下礼拜四的7点。OK， 各位观众，感谢大家收看我们的莫莉斯明，今天就到这边做一个结束。如果喜欢这个系列的话，不妨按下订阅小铃铛，好不好？那我们下次莫莉斯明再见。